收给你看，2张桌6单位的桌子收起来会多大？影片里用的是喜登乐的3单位收纳包，90、55乘以7公分。这款是平躺式的收纳包，里面分2大层，一般是1层放桌框，1层放桌板，也可以2层都放桌框。桌角的话可以放10只，中间隔层很厚，可以避免互相碰撞。这边有设计2个1单位的小隔层。开收喽！这次实测总共收了3分钟。平躺式是最容易放置桌框的设计，像影片里类似 Snow Peak 的 BG016， 如果没有撑好，桌框是很难放进去的。收完以后很小，而且很平整抗压，可以放在装备的底层。目前店内都有现货哦，3单位1850，4单位2200。Nice。侧面看一下 ，Google 搜寻自然连结。